家里会看得到的一些家电产品，比方说这个是我们的吊扇测试区。对，那今天有 demo 一些测试的话，就在这边。照相的部分可能要有一些部分可能没有办法让大家拍到。那这边的话，因为像有一些大厂它有一些电路的设计是比较有一些疑虑的，所以说这个可能就不能拍到。那我大概很简短跟大家讲，我们家电测试来讲的话，大概就是有4大类。第一大类的话，就是我们说的normal test， 那大家可以过来没有关系。待会因为我们还要进去看那个雨林测试区。对，那其实我们有4大类的测试。第一大类的话，就是我们称作 normal test， 就是模拟正常的运作的测试。各位可以看到，比方说如果是果汁机的话，那我们就会真的用实际上的食材去做。对，我们就是用红萝卜，然后实际上来讲的话，就会是我们模拟它要打10壶的这样果汁，就模拟一般你在家里操作这样子。然后看它都可以看到，如果这个样品的话，可能就这个就不要拍到。是，那比方说我们在做一些样品的时候呢，那各位可以看到非常多条这个线，这个是热偶线，就是在量温度的部分。那也就是说，比方说它所有的元件，我们都必须要量测它在我们正常的运作下的温度。所以说这个是我们一般的这个灯具里面的驱动器的一个部分。光这样一个小小的灯具，我们可能就要粘大概30到40个点。所以每一个温度都要符合，我们才算它是一个符合安全的。是，然后如果以果汁机来讲的话，我们实际上在做的时候呢，就是用这样的负载。这个是 normal temperature， 这个是 normal 的测试，模拟它正常使用的状况。然后各位可以看到那边有一张图。其实我们不同的家电就要搭配不同的食材下去做。如果你今天是做松饼机的话，那我们就真的是做松饼。对，如果是做烤箱的话，那我们就要用汉堡肉，就要用吐司，就要用这些模拟的食材下去做。这个是第一大类 normal test。那第二大类来讲呢，比方说就是一些非正常性的测试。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。比方说以风扇来讲好了。这个我想大家在电脑里面什么会常看到这种风扇的测试。那实际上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大家都知道我们会把它拆解开来。各位看到，如果你跟这些有线圈，因为马达在运转的时候，线圈是温度最高的。那我们就要把这些温度呢布好这个点。然后为什么称它做异常测试？如果它只是做正常的运转，这个叫 normal test。我们讲异常测试的话，就是把它锁死，把马达锁死，它的温度会最高。那这种测试的话，我们要做18天。对，然后在做的过程之中呢，下面呢，各位可以看到，下面就是我们这种薄的宣纸，跟上面的话就必须要盖这个纱布。因为在这18天里面呢，只要说它温度过高，会把这些易燃的材质引燃的话，那这个测试就失败。对，其实我们马达类的，包括各位看到那些吊扇，你吊扇你会觉得为什么没有扇叶在那边运转？但是他们灯是亮的，它现在也是在做 lug rotor 的测试。一般其实我们在家里吊扇，大家家里都有。但是你不会没事去把它扇叶锁起来。看它温度这样会不会有问题？其实只要是我们 UL 认证的产品，其实我们在实验室里面，都在我们这些环境之下，都帮大家做这些测试。是，这是2大类。第一个是 normal 模拟正常的状况，第二个的话是异常的状况，异常的一些特殊的状况。那第3类来讲呢，是一些外壳，我们称作一些机械性、一些外壳强度的测试。比方说这边可以看到，刚刚有讲到，楼上是做的是外壳的一些耐燃的测试。那我们这边提到的呢，就是外壳的一个强度的测试。那第一个，比方说这是一个烤面包机，它有塑胶的外壳。那我们在做测试的时候，就考量到它的电热丝的这一面，它的强度够不够？如果它的强度不够的话，万一有破损的话，我们人会被烫到，或者是甚至我们人会被电到。那这时候在做的时候呢，我们可能就会。考量我们在做外壳强度的时候呢，我们会根据我们的标准，这个各位可能要离稍微黑一点，因为其实我们实际上在做测试的时候，我们穿的都是安全鞋，是，所以说这个来讲的话，实际上让大家看一下，如果是，比方说我今天如果是考量的是这个点要做它的强度来讲呢，那我们就会实际，这个铁球可能会。针对不同的点呢，甚至有一些烤箱玻璃的面、强化玻璃的面，我们也一样要用这个测试下去做。然后做完之后呢，然后如果它有发生一些裂痕的话，那其实我们还有很多，像这个大家会觉得它像什么？就好像是我们的手指一样。对，那我们就看，如果它今天有产生一些裂痕了，那我们甚至就要用这些去看它撞击之后呢，那这些会不会有一些缝隙？实际上如果这个手指头会碰到里面的一些电热丝，或碰到一些带电的部分，那这样就是不允许的。是。然后这个是外壳强度的测试。
那另外来讲，如果是这种手持式的装备，电熨斗，我想大家一定都有。那电熨斗，比方说，我们在手持式的装备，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？就要做的就是 drop test 啊，尤其是像这个就是非常经典的一个样品，因为比方说它是电熨斗，里面一定有装水，蒸汽式的熨斗。那如果我们这在使用的时候，如果有摔到的话，那水跑到里面去的话，那是不是它会进到一些带电的部分，就产生短路，可能就会发生一些火灾的危险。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里面实际就要灌水。然后它摔落的高度呢，其实各位可以发现，我们的桌子呢，一般来讲，家里的桌面大概也是大概90公分左右。那我们在模拟测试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我们在做的时候就是插电，而且里面装满了水。然后比方说，如果是90公分来讲的话，我们就会在实验室里面，实际的根据它不同的面，可能是如果是电源线的这一个面，或者是电热丝的这一个面，我们都要分别来讲的话，做这种。像这样来讲的话，它就实际上有发生一些状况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如果它有发生一些状况的话，我们可能就是要用手指，看看它会不会接触到一些导电的部分。但是如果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它如果实际上不会接触到一些导电的部分，我们可能会拍照。甚至我们来讲的话，就会把一些实际上的结果写上去，然后再来判定它的结果是不是符合。是，这个是实际上的，刚刚讲的，除了正常测试、异常测试，然后这个是外壳的测试，这个是我们几大类。那最后一个部分来讲的话，就是环境测试。环境测试待会会大家介绍一个雨林的测试。环境测试就是模拟它在一些特殊的环境下，比方说，我们正常的温升测试，刚刚有跟大家讲到，我们会布非常多的点下去做这个温度的测试。一旦比方说，我们知道它的外壳会有多少度之后呢，那我们就会用根据我们的标准里面，可能就是它量测到的温度再加10度下去做这个，放在它实际上的烤箱里面。所以为什么叫环境测试？它是放在高温状况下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如果这样来讲的话，它的外壳材料可能就是有异常的。如果你在家里放在一个狭小的灯罩里面，它温度如果飙高的话，它很可能这个外壳整个就会融掉。那这样来讲的话，再放下去，它可能有一些带电的部分，你手轻易的去换的时候，可能就会被电到或者是这些低落的部分，如果温度很高，下面是一些如果是被子啊或一些易燃的东西，那如果你使用久了，那整个就会烧起来。所以我们的话也会做这个环境的测试。好，那环境的测试，当然雨林的话也是一种环境的部分。那带大家进去看一下。